行過河西走廊嘅蒼茫，去到可西里嘅曠野，穿過金藍嘅秘境，停喺青海湖嘅晨光之中，陪你走入大西北最極致嘅遼闊，石窟地祖、天梯山、祁連草原嘅治愈系風光，卓爾山丹霞、草原、雪山、紅框、鳩摩羅什寺千年古剎，自然奇景同絲路人文，深度交融，天上佛、國色達，人間仙境扎加那，花湖嘅水天一色。浪木寺係東方小瑞士，走進藏地深處，帶嚟視覺同心靈嘅雙重震撼。峭壁之上，藏住一座佛國，隴上小九寨、觀羅溝，九曲黃河第一關，世界藏學府拉卜楞，喺清涼嘅峽谷同高原秘境之間，感受藏地風情，越野穿越可西里，水上雅丹好似外星艦隊，察爾汗、鹽湖、翡翠綠、昆侖、聖泉傳說，完成一次靈魂嘅洗禮。金青大環線，丹霞染濃妝，鹽湖鋪鏡面，翡翠湖靚到好似 Tiffany 藍，明沙山向沙粒滑落，青海湖半溶碎肉，解鎖春日西北嘅極致色彩。金青大環線，預告族草原消暑，貴德丹霞映黃河，翡翠湖好似綠松石咁清透，石窟、沙漠、鹽湖、草原。丹霞一次過打卡，全程純玩，一路歡笑。下一陣，風景已經喺路上等你出發。秒速關注更多筍嘢，跟實領華旅遊社。